在日常生活中，房屋中出现异响和物体自移的现象并不鲜见，这一神秘现象吸引着众多人的好奇与探究。近日，询问此类现象的人更是络绎不绝。作为一名在民间行法多年的人士，我在实践中多次遭遇此类事件，深感其中秘无穷，遂决定将自己的经历与见解记录下来，希望能引发更多有识之士的思考与探讨。异响自移现象极为普遍，可以说只要有人居住的阳宅，都有可能出现。实际上，自移现象可视为异响现象的进一步发展，二者本质相通，恰似疾病的早期与晚期阶段。正因如此，异响相对容易解决，而自移则处理起来困难重重。异响的表现形式多种多样，常见的有锅碗瓢盆发出的声响，仿佛有人在厨房忙碌，瓮罐偶尔发出的鸣响，家具家电突然传来的爆裂声，空旷的屋内响起的脚步声，仿佛有人来回走动，甚至还有开门关门声、说话声、叫声等。更有甚者，会出现多人对话的场景，仿佛屋内正在开会，令人毛骨悚然。自移现象同样诡异，东西会莫名其妙地丢失，又在毫无预兆的情况下突然出现，物体毫无缘由的自爆，地面出现奇怪的痕迹，有的甚至在大白天出现抛砖扔瓦的恐怖情景，让人不寒而栗。2000年，我回到老家，由于家族传承的缘故，尽管父亲极力阻拦，但亲戚们依然提着礼物登门，邀请我帮忙看事。第二天，邻居一位论辈分该叫婶子的老人前来求助。这位婶子年事已高，和我奶奶年纪相仿。当时父亲外出喝酒，我便跟随婶子前往他家。婶子家是典型的农村院落，巽门正灶，堂屋3间还带有出岔，西南角是厕所和猪圈，压水井则位于艮方。凭借对地理方位的熟悉，我虽未携带罗盘，心中却已迅速构建起星盘。婶子和她女儿热情地将我迎进堂屋，忙着倒水招待。我询问他们找我所为何事，婶子希望我能帮忙看看宅子。刚踏入大门，一个外应引起了我的注意。一条玩具仿真蛇出现在大门口西南的坑边。结合心中的星盘，从悬空风水的角度来看，此宅气息不佳，2、5叠加，且外部宫位阴暗有冲，这必然会导致邪气入宅。再依据走马断的理论，西南有坑，东北有井，预示着家中会出现怪异之事。当时的我初出茅庐，无所畏惧，直接告知婶子她家有怪异邪气，恐怕闹了鬼怪。婶子听闻猛地一愣，她女儿的手也不由自主地颤抖起来。他们证实，从去年开始，家中便时常出现响动，晚上地锅会自己发出声响，仿佛有人在做饭。起初他们并未在意，然而情况却愈发严重。后来风箱竟会自己拉动，呼呼作响。婶子一家信奉民间堂口，先后找了几个乡童来看。乡童们进行了各种法事，但不仅没有效果，怪异现象反而愈演愈烈。如今屋里的柜子会自己晃动，院子里也会莫名其妙地落下石头和砖块。说话间，我们来到院子里，准备仔细查看屋内的风水布局。我蹲在地上，用树枝在地上画了一个山局，刚要开口说话，只听咔嚓一声，
一块半截砖突然落在我画的局前，险些砸中我。我本能地往后一躲，一屁股坐在地上，心中满是惊恐。我抬头望向屋檐，这是一座瓦房，屋后并无人家。那么这块砖究竟从何而来？此时，婶子和她女儿急忙冲出门查看，可回来时却说并未发现任何人影。我意识到此事棘手，便告辞回家，径直前往六爷家。六爷正在睡午觉，我将他叫醒后，二话不说就把婶子家的宅子图画给他看。六爷拿着放大镜仔细端详，又在旁边纸上排出父母两般卦，眉头紧锁，说道：这宅子还能住人？你用罗盘量过吗？那的什么线？要是那阴字线，这宅子可就是鬼宅了。我对六爷的本事钦佩不已，随后详细讲述了刚才在婶子家的遭遇。六爷听闻后说，换做别人，我肯定让他直接弃宅。既然你已经接手，这邪气还敢吓唬你，咱爷俩就去会会他，看看究竟是正能压邪，还是邪能压正。说着，六爷从神案上取下罗盘，和我一同返回婶子家。婶子和她的儿女们正坐在门口的小马扎上，愁眉不展地说着什么。看到我和六爷到来，他们赶忙起身。六爷笑着对婶子说：二妮啊，听俺孙说你家挺热闹啊，咋不找相同看看啊？婶子苦笑着说：哎呀，六叔，您就别开玩笑了，快给俺看看吧。六爷吩咐我将罗盘放在地上，他自己则在四周仔细查看，随后弯腰观察罗盘。就在这时，罗盘的指针突然开始自行晃动。我虽在堪舆书中读到过，遇到灵异磁场干扰时指针会自动摇摆，但亲眼目睹这一现象还是头一回，心中不免紧张，没敢说话。六爷站起身，手掐特殊手势，对着罗盘念起咒语。我只听清最后一句是奉九天玄女律令。随着六爷手指一指，罗盘的指针瞬间定住。之后，六爷走到门前西南角，给婶子一家安排了任务，让他们将门外西南角的坑填平，并拆除旧灶重新建造。婶子的儿子立刻拉着车子去自家地里挖土，还叫上几个朋友帮忙。几个小时后，坑便被填平了。第二天，旧灶被拆除，新灶重新垒起，灶墙里还加入了六爷画的一道符。神奇的是，从那以后，婶子家再也没有出现过异响和自疑现象。对于此类灵异现象，不同的人有着不同的看法，相同认为是仙家闹宅，然而通过他们的斗法和劝送，却未能解决问题。而玄学师则不关注那些看不见的神秘事物，只从行合理的角度出发，通过改变环境来达到扶正驱邪的目的。其中的原理深奥复杂，难以用简单的言语解释清楚。正所谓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。这件事之后，六爷的身体出现了不适，也正是从那时起，我开始偷偷跟随六爷学习玄学堪舆。之所以说是偷偷学习，是因为父亲不想让我成为预言中的传人，他担心这会给我带来未知的风险和困扰。深入探究异响和自疑现象，我们发现，一旦出现异响，就应及时处理，切不可等到发展成自疑阶段。那时处理起来不仅难度大增，许多师傅也不愿接手，因为此类事情十分耗费心神。据观察，异响与自疑现象中，大约 90% 都预示着不好的情况，而引发这些现象的原因，
有的与人有关，有的与地有关。若是地的原因，通过改变房屋的构造和布局，还有可能解决。但若是人的原因，处理起来就极为困难了。在命理方面，先天灵异之人更容易遭遇此类现象，这往往与八字有关。比如人们常说的八字轻，一般通过称骨法来计算八字的轻重。还有一些特殊的命理格局，如华盖星重、华盖逢空、双重华盖。三奇八字包括顺三奇和乱三奇，以及初一15出生的人，其中比较灵验的是时灵，分别为乙亥、癸未、丁酉、庚戌、甲辰、丙辰、戊午、壬寅、庚寅、辛亥。若这些干支出现在时柱，便是时灵时出生；出现在日柱，则是时灵日出生。年柱和月柱出现同样有效。具有时灵命理的人大多具有先天灵力，最终往往会走上修行之路。六爷曾传授我一个应对异象的小方法，在此分享给大家。准备若干天然磁石与青石，涂抹上朱砂，然后装进一个红色棉布口袋，放置在出现异响的地方。对于一些初级的异响，这个方法往往能发挥出不错的效果。房屋中的异响和自疑现象充满了神秘色彩，背后的奥秘等待着我们去进一步探索和研究。希望通过我的分享，能让更多人对这一现象有所了解，也期待更多的有识之士加入到研究的行列中来，共同揭开它神秘的面纱。